伯母，你今天这一身真漂亮，这身旗袍特别衬你。这个呀，还是我结婚的时候思曼爸送的。今天你和思曼的婚事就定下来了，穿着它，就相当于他爸在场，做个见证吧。还没事吧？没事。思曼，我这边有点急事，你和伯母要不打个车回去，我给你们叫个车。可是你也看到我妈穿的是什么了？这么冷的天，她有心脏病，进不起这个洞。没事。伯母，我这件事情真的很着急。你怎么能这样？哎，您去忙啊。可是，下车。妈，你冷不冷？妈不冷，妈不冷。妈，思曼，你和玉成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不要因为妈和玉成闹不愉快啊！妈不想成为你们的负担，妈没事的。那再怎么样，他也不能把我们扔在路边啊！那玉成肯定是有急事去处理啊，没事儿，妈的身体没有那么娇贵。妈，你怎么了？妈，心脏病，一定是太冷导致心脏病发作。快接电话呀！车上有急救器，如果你现在回来的话，妈应该还有的救。求求你接电话呀！饶思曼，我说了我还有事儿，我已经给你打过车了，你是听不懂我说的话吗？可是妈，什么可是不可是的？伯母都这么大的人了，还焦急什么呀？妈，对不起。思曼，原谅妈，不能陪你了，以后一定要好好的，好。妈，你不能走，你走了我怎么办？妈，对不起，是女儿不好，是女儿不孝。玉成，对你来说我究竟算什么？在冰天雪地里抛下我和我妈，去跟你的青梅竹马过情人节。知不知道？就因为要请你们来家里吃饭，苏洛忍着胃疼，做了你和你伯母最爱吃的红烧排骨。让你们吃饭，我们就不去了。我爸妈邀请你们来家里吃饭，是为了商讨我们的婚事。你能不能不小家子气？因为这点事儿跟我闹？笑？你笑什么？有什么可笑的？陆一成，我们分手吧。你就因为这点小事要跟我分手？一成哥哥，我的胃好痛，你扶我回房间吧。行，分手就分手。饶思曼，别后悔。你不要紧吧？
妈，对不起。要是如果我再坚持一下的话，或许你就不会。思曼，思曼，这是送你的。思曼，都已经7天了，你还在生我气呢？我们已经分手了。思曼，你就别闹了。情人节那天，洛洛犯了胃病，我不能不管他呀。你能不能懂点事儿？连你妈也惯着你。我不许你再提我妈。饶思曼，你别无理取闹啊！你知不知道，我爸妈为了准备这顿饭，准备了多长时间？要不是洛洛极力解释，你觉得我妈还会让我娶你吗？好，还有这个。7天之后是我们的订婚宴，这也是洛洛极力争取来的。一切都结束了。饶思曼，你发什么疯啊？我是疯了，可你把我跟我妈扔在半路的时候，我就已经疯了。饶思曼，你能不能别耍小孩子脾气啊？我不就是把你放在路边的而已吗？你妈也不介意。再说了，你妈是理解我的，是她自己愿意下车的。是我妈是理解你，所以当她知道你要来我们家吃饭的时候，她一大早5点钟就去菜市场买最新鲜的食材。你说你爱车，说车就是男人的脸面，但你又总嫌洗车行给你洗得不够干净，于是她每天把你的车擦得干干净净的。还有3年前，你们公司进入金融危机，她二话不说把她的养老金全部拿出来，就为了缓解你们公司的困难。上次你发烧，她没日没夜的照顾你，差点引发心脏昏厥。我们恋爱8年了，8年了，她在你身上倾注的不比我少。他把你当亲儿子看，所以当他接到思曼，你看妈妈穿上好不好看？好看，好看。所以当他接到你们家邀请他吃饭的时候，他为了给你爸你妈留个好印象，他拿出了我爸当年送给他的旗袍。可是你知道，结婚之后，他再也没舍得穿过那件衣服。可是你呢？你是怎么对他的？妈，你怎么了？妈，你因为撕落了一通电话，不顾一切的把他扔在路边，这才导致他的心脏。喂，什么？洛洛喝醉了，躺在路边。好，我这就过去。思曼，我一直把洛洛当作妹妹来看待，我爱的人只有你一个呀。我这边还有急事要出去一趟，7天之后是我们的订婚宴，这2天你要好好准备一下。陆亦成，我们没有订婚宴，也没有以后。妈妈生前最大的愿望就是去看看国外是什么样。妈，我会带着你的骨灰去全世界旅行，女儿带你看世界。喂，饶总，1周后是公司的新品发布会，需要您上台讲解一下您带领团队研发出的新产品。好。毕竟也是我多年的心血，就当给大家告个别了。下面有请我们的新品讲解人上台。好。思曼，这次你就不用上去了。这次演讲我安排了洛洛。苏洛，他有什么资格上去？各位来宾，
我代表陆氏集团欢迎大家的到来。下面呢，由我来为大家介绍我们的新品项目。陆总，明明姚总才是负责人，为什么让你的助理上去？是啊，饶总在这新品上付出了无数心血，没有人比他更有资格上台。司曼现在是业内巨擘，不在乎那些华而不实的名声。但洛洛不一样，他是新人，比司曼更需要这样的经历。没事。既然你都已经安排好了，为什么还要通知我来参加今天的发布会？还不是你一直耍小脾气，不接我电话。我今天叫你过来，是想问问晚上的订婚宴你准备好了没有？订婚？你把我这么多年的薪水都给了苏洛，你还有脸跟我提订婚呢？饶斯曼，我说过多少遍了，洛洛，我只是把她当做亲妹妹，你不要无理取闹好不好？再说了，你不和我订婚，你妈那边不好交代。我妈？你还记得我妈呀？我怎么会忘记伯母？哎，对了，为什么伯母最近的手机一直处于关机状态？从你因为苏洛把我妈扔在半路开始，她就再也不会接你的电话。你什么意思呀？你妈就因为我把她扔在路边就生我的气？我以前一直以为伯母不是斤斤计较的人，没想到有其女必有其母。少斯曼，你疯了吗？月神哥哥，你的脸怎么了？饶总发朋友圈说要退出陆氏集团，如果没有饶总的技术支持，不知道陆氏新品接下来的销量会有多惨。快点股票，原本疯涨的陆氏股票现在开始跌停了。饶斯曼，你发那个朋友圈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你又要闹什么？我又闹什么了我？饶总不好了，苏洛要自杀。什么？别过来！千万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受不了！露露，你快把刀给我，你别做傻事儿啊！我对不起陆总，对不起公司，我真的。饶斯曼，你赶紧把朋友圈给我删掉，然后发声明说这是一次误发。对不起，饶总，是我抢了你的成果，但我不知道该怎么弥补你了，我只能以死谢罪。别！饶斯曼，你今天要是不原谅洛洛，我就跟他一起死。陆一成，我们8年前确定关系。别过来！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我要不同意我和斯曼在一起，我就死给你们看！同意。当时你脸上的决绝，现在一模一样，只是现在你守护的不再是我们之间的爱情，而是苏洛。删了，满意了吧？露露，他已经把朋友圈删掉了，快把刀放下吧。露露，你怎么能这么傻呢？你要受了伤，你知道我有多伤心吗？对不起啊，玉成哥哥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办法。这不是你的错，这怎么能怪你呢？就怪饶斯曼太小气了。我就因为把他妈放在半路上，他竟然连公司的损失都不顾。饶总，这是昨天你让我查的资料，都在这儿。辛苦你了。我就知道苏洛演这场戏肯定有他。小刘，帮我个忙，我走之后把这个资料还有盒子一起交给陆玉成。好，我知道了，那我先过去了。
欢迎大家在百忙之中来参加犬子玉成和儿媳思曼的订婚宴，欢迎大家。一个订婚宴而已，就包下了云城唯一一所7星级酒店，陆总大气。那也是他们陆家唯一的儿媳妇研发的新品，现在陆氏的股票还在暴涨啊！儿子呀，当初啊，你坚持和思曼在一起，我和你爸呀，当时还不太愿意。现在看来，我儿子的眼光真好。思曼，今天有这么多人来见证我们的幸福，待会儿你和伯母看到，一定会很开心的。玉成哥哥，思曼姐姐怎么还没有来呀？这么重要的场合还迟到，她是不是没有把你放在心上？是啊，这思曼和亲家怎么到现在还没来呀？乐乐，帮我打个电话问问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打不通啊。情人节那天不接电话就算了，今天订婚宴，居然还迟到。我就是把他妈放在半路上了，到现在也不接电话。这个肉丝曼太过分了。是呀，玉成哥，我看呀，思曼姐根本就没有把你放在心上。这种女人，你娶她干嘛呀？要我看，你还跟大家说取消订。不行，我要去找她。玉成哥，陆玉成，如果你要是去找饶总的话，那你不用去了。你什么意思呀？就因为我把他妈扔在半路上，他就要在订婚的时候跟我闹吗？这谁惯他的臭毛病？陆总，饶总托我给你带样东西，还有，他要我告诉你，他已经彻底离开你。彻底离开了？开什么玩笑？我知道他心软，他和我在一起8年，他舍得。他妈也真是，饶思曼闹成这样，他也不管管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他们演什么把戏。饶思曼没来，却让人送来了2样东西，这东西一定有问题。乐乐，你是不是胃病有关系？玉成哥，我快，赶紧送医院！快！陆总，去医院之前，你先看看这份文件。滚开！没事没事，诸位来，我敬大家一杯。没事没事。据悉，原本将于昨日举行的陆氏集团订婚宴，因新郎助理突发胃病，将推迟举行。魏晨，我没有想到我最后送你的东西，你都懒得拿。苏洛，你私自挪用公款购买陆氏集团股票。上一次你让陆玉成逼我删除朋友圈，这一次不知道你打算怎么办？刘先生，刘先生，您上次托我查苏洛小姐的胃部状况，我已经查清了，请过来。走。乐乐，乐乐，你醒了。玉成哥，对不起啊，耽误了你的订婚，还麻烦你的照顾。说什么傻话呢？任何事情都没你身体重要。你还是回去吧，要是司曼姐发现你不在，她会责怪我的。她最近也不知道吃错什么药，今天我就留下来照顾你，不惯着她臭毛病。真的？可这样不太好吧？没什么不好的，我和她在一起8年。他不可能轻易放下，晾他几天也好，他会乖乖过来找我的。谢谢你啊，医生哥。思曼呢？思曼在哪儿？爸，你怎么来了？我问你，你不说思曼离开公司是在领导学习吗？对啊，这件事情我已经解决了，我亲眼看着他把朋友圈删掉了。哼，你自己上网好好看看吧。这怎么回事啊？玉成哥，怎么了？司曼姐为什么要这样？哼，我还想知道司曼为什么这么做。玉成，你真的和司曼分手了？爸，我和司曼在一起8年，怎么可能轻易分手？只不过自从情人节那晚，我把他和他妈
人在半路上，他就跟我一直闹别扭。玉成哥，都怪我，我那天不应该犯胃病的，不是。洛洛，你没事吧？怎么能怪你呢？是他小气。没事的，玉成哥，我会去找司马姐。如果他能原谅我，我愿意给他跪下道歉。我现在就去。洛洛，你道什么歉呀？又不是你的错。是。你现在要做的就是好好休息。我不管谁的错，你立刻把这个事情解决清楚。自从他发朋友圈被新闻报道之后，陆氏的股票直线下降。好，我现在去找。陆氏股票大跌，我挪用的那些公款补不上，我不会要坐牢吧？苏小姐，您之前在我们交易所购买的巨额陆氏股票，今天受舆论等因素影响，股价暴跌。这边致电想要询问您是否立刻抛售，以减少损失。我不卖。饶思曼，你和陆亦辰8年的感情，我不相信你会这么轻易的放弃。不就是想让我离开吗？行，老娘我成全。哇，好危险！快看，他快掉下来了！快看，那个人是要跳楼吗？好危险！不会要跳楼吧？什么情况这是？哇，好危险！快看，他快掉下来了！洛洛，走，我们进去看看，走。苏洛，我以为你能想到什么别的办法来挽救顾家，结果又是故技重施，真是无趣。喂，饶总，已经和医生确认过，苏洛的胃病一直都是他装的。苏洛的体检报告果然是假的，帮我个忙，把这份体检报告送到陆亦辰那。陆亦辰，我很期待你看到苏洛真正的检查报告会是什么反应。哎，你们猜他会不会真的跳下去啊？当然不会了，要想跳早就跳了，用得着等到现在？洛洛，洛洛，你快下来！你怎么又要做傻事啊？我对公司造成了这么大的损失，我是公司的罪人。不，这不是你的错。饶思曼，如果你真的在看直播的话，你一定要相信我跟奕晨哥的情分。等我死了以后，什么死不死的？洛洛，你千万不要想不开啊！我真的没有其他的办法了。我对公司造成了这么大的损失，我只能一次性。洛洛，饶思曼，你闹够了没有？你非要闹出人命才罢休吗？你赶紧把朋友圈给我删了。洛洛要出了什么事儿，我跟你没完。陆总，你先别着急，我刚拿到苏洛的胃镜检查报告。什么体检报告？洛洛每年体检报告有什么可看的？如果我说苏洛之前的体检报告都是假的，他根本就没有胃病，你是看还不看？苏洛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假的，这个报告是假的。陆总，医院的所有检查报告都会有存档，如果你怀疑它的真伪，那你可以自己去查。原来之前所有的味道都是你装出来的是吧？不是的，奕晨哥，现在有很多的胃病，医院的器械根本就查不出来。奕晨哥，原本你是我活下去的唯一支撑，如果现在连你也不相信我的话，那我只能去死了。陆总，就算苏洛要跳楼，那也不是因为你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看一下手中的这份资料。假的，这个报告是假的。奕晨哥，肯定是饶思曼吃的醋，他污蔑我。你闭嘴！奕晨哥，
你怎么了？一晨哥，你要干什么？你不是要跳楼？现在就跳啊！一晨哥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你不是要跳楼谢罪？那你现在为什么还不跳？放手，不跳是吗？我帮你。瑞晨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真的想让我死吗？你私自挪用公款，全部用来买陆氏集团的股票，亏我之前还信你跳楼是因为了内疚，你好好看看吧。不可能，你做的这么隐蔽，不可能，假的，假的，这些都是假的，假的，这些都是假的。别动！你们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不想做了。我之前竟然因为他装备的，把穿那么少的袍扔在冷风里，单车。林晨哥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想做了。没那么严重，我们只是带你回溯一下笔录，最多批评教育一下。啊，真的？那我跟你们回去。如果单是跳楼的话，当然不用，但是他挪用巨额公款。我看你不去登个10年8年的缝纫机，你别想出来！什么？他还涉嫌挪用公款？没有，没错，就是他。他之所以演这出好戏，就是为了掩盖这个事实。刚才还把证据给撕了。不过你不用担心，我会再打印好，送到警局，积极配合调查。你放屁！你在撒谎！我根本就没有挪用公款，他在撒谎！你们快把他抓起来啊！老实点儿。好了，别拍了，都散了吧。你告诉我，饶思们现在在哪儿？现在你想起来饶总，刚才你为了苏洛用自杀威胁饶总删朋友圈的时候，你去干嘛了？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你告诉我，他们在哪儿？我亲自和他和伯母亲自道歉。你已经伤透了饶总，他已经决定要彻底的离开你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和思曼8年感情，他不可能说放下就放得下的。就算他舍得，伯母也不可能是愿意的。你告诉我，他现在在哪儿？你告诉我！饶总走之前并没有告诉我他要去哪，他不是给你一个小盒子吗？那个里边或许有答案。赶快这边收拾一下啊，把那边摆好，对，摆好，还有你们那边。啊，对对对。盒子呢？我放在这里的盒子呢？盒子？之前放在这的盒子呢？盒子？对，我就放在这上面了。想起来了，里边有张纸条，但是我不识字，我把它当垃圾扔了。扔了？你扔哪了？那个垃圾桶里。扔开！想不到这堂堂陆氏集团大少爷竟然在这里翻垃圾桶，成何体统？找不到啊！你确定扔在这垃圾桶里了？确定，就是扔那里面了。你现在立刻给我去调监控，我要知道他到底在哪儿。好好，马上安排。陆总，查到了，在哪儿？被当时参加订婚宴的一位客人拿走了，我现在已经安排人去追了。好，赶紧，立刻给我找到他。现在，立刻调动陆氏所有的财力物力，以最快的速度，给我找到饶思曼。陆总，陆氏股价暴跌，如果现在调动那么多人力，恐怕不惜一切代价，就算陆氏集团破产了，也要给我找到饶思曼。饶思曼，6年了，你到底在哪儿？陆总，查到盒子下落了，在哪儿？在之前参加订婚宴的一位老妇人家里。那位老妇人参加完宴会之后，就直接回老家饶庄了。所以说，咱们等了6年才找到。饶庄？饶思曼老家？是啊，没想到会这么巧。走，我们现在就过去。爸，我已经带妈完成了6年的环球旅行，并且在过程中认识了瑞泽。再过2天就是我们的婚礼了，希望能得到你跟妈的祝福。既然老夫人不在家，
那我就到司曼的父亲这边看看。转眼间几个月没来。陆总，您每年都要到几次坟地来看望饶总他父亲，这份孝心，他要是知道了，不知道得有多感动。走吧。司曼，真的是你啊！陆亦辰，我们6年前就已经分手了，请你自重。司曼，我当初用自杀来逼你删朋友圈是我不对，苏洛已经进去了，我也知道错了。我等了你6年，你应该不生气了吧？司曼，这位是？司曼，你有新男朋友了？是啊，我们已经在一起4年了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呢是司曼的未婚夫。司曼经常跟我提起你。司曼，我们8年的感情，你说放下就放下了？是啊，我早就放下了。现在我的眼里只有你。饶司曼，你知道吗？陆总等了你整整6年。陆总每天工作繁忙，但是每年都会抽空来这里几次。而你呢，不仅失踪了6年，竟然这么快就找到了新欢。我说了，我们的关系6年前就已经结束了。他愿意等是他的事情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司曼，我当初也是被苏洛蒙骗的。我只不过说了几句狠话，你有必要这么绝情吗？陆亦辰，我跟你分手可不是因为苏洛，看来我送给你的盒子你始终没有打开过。你不就想让我通过盒子的线索找到你吗？以你的心给我说再多也没用，等你回去找到那个盒子，看看里面的东西再说。你对我的伤害，我绝对不会原谅。司曼，司曼，陆总，这种女人究竟有什么值得您坚持的？以您这种条件，完全可以找一个更好的呀。不行，我得知道那个盒子里到底装了什么。那个老夫人什么时候回来？说是要出狱几天，我已经派人过去守了。等那个老夫人回来，立刻派人把东西拿给我。好。昨天见到陆先生，我能看出来你依然爱着司曼。想必今天约我出来，也是因为他吧？我查过了，齐先生家境一般，司曼现在没有工作，你们出国旅行6年，基本上花光了所有积蓄。这张卡里有5000万，只要你离开司曼，这些钱都是你的。陆先生，如果您今天叫我过来，就是为了用这些钱来羞辱我的话，那我看我们也没有什么继续聊下去的必要了。告辞。等等，怎么了，陆先生？您还有其他的事吗？你也知道，我和司曼8年的感情，当初分开只不过是一场误会。其实你们结婚，你就不怕他和我旧情复燃，婚内出轨？婚内出轨，陆先生，在我们2个订婚之前，司曼已经跟我说了你们2个的事儿。即使司曼他真的会婚内出轨，那出轨对象也绝对不会是你，陆先生。你什么意思呀？您对司曼的伤害已经到了无法挽回的地步。苏洛他已经进去了，我当初是因为苏洛伤了司曼的心，但远没到无法挽回。看来陆先生您很是自信，那您尽可以试试。告辞。等等，你干什么？你想陷害我是吧？辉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我可能就是在国外待久了，刚回国，我有点水土不服。走，去医院。走。平时没事，现在找茬，狡猾的东西，还真以为我看不出来啊！既然你这么自信，那我就让你看看我和司曼8年的感情，不是你可以轻易插足。吃个橘子吧。司曼，等我彻底好之后，咱们2个去全国旅游怎么样呢？好啊，等你好了，咱们就去。你怎么来了？司曼，要不是我贸然约齐先生出来，他可能也不会晕倒。啊，这是我炖的排骨和熬的粥。陆亦辰从小到大过着少爷生活，从来没有下过厨房。现在是早上6点，这排骨还有粥，再加上他没有做饭经验，
也就是说，他昨晚上基本没睡觉。你究竟想做什么？只是为点心意啊！我说了，我们已经分手6年了，再过2天就是我跟瑞泽的婚礼。你有你自己的工作和生活，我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了。好。甜吗？甜。这是你逼我的。一晨哥，是你帮我办的假释出狱吗？我就知道你的心里还有我，对不对？在里面受苦了。饶思曼让我在里面受了6年的罪，我一定不会让她好过。一晨哥，谢谢你这么多年还记得我。如果你有什么需要我帮助的，你尽管跟我说。先不说这个，这个车是给你准备的，一会儿带你去给你准备好的房子。一晨哥，谢谢你啊！我们这么多年感情，不用说谢谢。啊，对了，这个手机也是给你准备的。一晨哥，你对我真好。我一想到我几年前做的事情，我就感觉特别的愧疚。我真的没事，6年了，都已经过去了。不过我帮了你这么多，是需要你帮我做一件事。一晨哥，你说只要是我能做的，我一定尽力去做到。饶思曼有了新男朋友，后天就要结婚了。我等了她6年，却等来这个结果，我不甘心。我前几天约她的男朋友出来见面，她居然在我面前装难受演戏，这肯定是饶思曼和她的那个该死的男朋友商量好的，然后拍到网上抹黑我，让陆氏集团破产。什么？饶思曼还真是好算计啊！6年前就是他算计我入狱。饶思曼，我是让你不得好死！饶思曼，今天是你的婚礼，在你因为6年前那点小事彻底和我断绝了关系，还和齐瑞泽一起羞辱我。好，那我就在你人生最幸福的时候让你背车。陆总，那位老夫人已经回家了，这是6年前带走那个盒子，里面装的什么现在已经不重要了，不过看看也没什么损失。打开。死亡证明。2月14号，死于心脏骤停。哎，陆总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2月14日，就是情人节那天啊！可是你也看到我妈穿的是什么了？这么冷的天，她有心脏病，进不起这个洞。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伯母有心脏病，我不该在零下10几度的天气把她丢在冰天雪地里。可是妈，什么可是不可是的？伯母都这么大的人了，她焦急什么呀？饶思曼给我打过电话，我还以为伯母对我心存不满，我还说她矫情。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哎，陆总，您别这样，他妈本来就有心脏病，这一切都是个意外，跟您没有关系的。不是这样的，我车里有急救设备，如果我当时把车开回去，伯母可能就不会死啊。我还把思曼的电话给挂了，他当时得有多绝望呀！是我害死伯母，伯母死后，我竟然还责怪他，吃饭失约，我简直不是人。喂，什么？好，我知道了。陆总，思曼的婚车被撞了，人已经送进医院抢救了。思曼，苏罗去撞思曼了，快，我要去医院。哎，陆总，您这个状态不能自己开车去啊，还是我送您去吧。快！思曼，思曼，思曼，你终于醒了呀！还好当时咱们的婚车速度不快，司机反应也够及时。医生说你只是轻微的脑震荡，只需要住2天院就可以出院了。撞过来的那辆车里，我好像看见苏洛。苏洛，他不是在监狱吗？
没错，我之前是在错手，没想到吧，饶思曼，好久不见。所以你故意装我，是为了报复我？要不然呢？6年前要不是你派人调查我，就不会有人发现我挪用公款，我也不用坐了6年的牢。你现在甚至还想算计一成可人，饶思曼，你真该死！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干什么？我当然是想让你们死了。放心，你们2个都得死。思曼，去死吧！一成哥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一成哥。对不起，一成哥，一成哥！陆亦辰，苏洛因为故意伤人被判处死刑，明天就是他被执行的日子。思曼，如果我没有出现在你的身边，陆亦辰也没有死的话，你还会选择他吗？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自从我妈死的那晚开始，我就知道我给陆亦辰的爱是错的。